今天呢，有许多从中国来的同学，我们聚会的机缘非常难得。那么昨天有同学提了四个问题，让我利用这个时间呢，做个简单的解答。那我们十善业道经呢，明天再开始啊。这些问题可以说是我们学佛人的共同问题。第一个问题，它是有出家人提倡七天精进念佛，不要吃饭才算精进，但是可以喝饮料，困了时候还可以睡觉。有人坚持了十天不吃饭，有很多人照这种方法去做，这种提倡如法吗？佛陀非常慈悲，对于三千年后今天的社会，他真正是了如指掌。在《楞严经》里面，佛告诉我们，末法时期邪思说法如恒河沙了。那么他讲的末法呢，正是指我们现前这个时代。我们怎样去辨别这个法呢，正与邪呢？佛在入灭之前，为后来的弟子们做了重要的开示，就是四依法。第一个呢，依法不依人。那么这一种这个七天精进念佛如法不如法，看看经典上有没有。经典上没有，那这是他说的，这不是佛说的。他说的我们决定不能依从。那你就是依人不依法了，我们要依法不依人。净宗的经典容易查了。纯真的净宗经典三经一论。你们看看《无量寿经》《阿弥陀经》《观无量寿佛经》里头有没有这个说法？有没有说不吃饭才算是精进？我第一次听说过，以前我没听说过。那不怎么不吃饭才算是精进？哪有这种道理呢？精进念佛。过去我们在台湾，李炳南老居士打过两次，两次以后不再打了。我向他老人家请教，为什么不再打了？他说：“现在众生不是这个根基。什么叫精进念佛呢？精进佛期呢？”24小时不中断，对不对？念佛不中断，七天七夜不中断，一句佛号念到底，这个叫精进。那我知道是七天七夜没有睡眠，但是没有听说过不吃东西的。
这个点心呢都有护法准备好的，你饿了的时候随时可以去吃，但是没有睡眠，他这个颠倒了，他这个可以睡觉不能吃东西，这个没听说过啊。那既然没有这个经论上没有这个规矩，祖师也没有这个讲法，这不足以采信啊。那么现代人的根性要跟过去相比啊，实在讲差得很远很远呐！原因在什么地方呢？我们现前生活环境跟古人呢不一样。古时候，这大家都晓得，人口少啊，社会结构简单呐，人们这个心性淳朴。老实淳朴，妄念少，欲望少，造业少，所以他们容易得利。现在由于科技发达，我常常讲啊，科技是魔王的魔术啊，把戏啊，不是佛菩萨玩的。佛菩萨要搞这个东西，那佛菩萨是绝顶聪明。3000多几千年前就可以造成许多机械，让我们在宇宙星际当中飞行了。他为什么不做呢？你想想，魔愿意做，佛不做。佛为什么不做呢？佛是希望一切众生呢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。超越六道，超越十法界，要清净心，要戒定慧。